欢迎收听 EVA Air 长荣航空少年科学人，这是一个以提问为起点、探索为目的的科学系列节目。我是主持人虎咪。Hello， 我是蜡笔。在这个年度计划中，我们将邀请站在研究第一线的学生，以及一路陪伴他们思考与成长的指导老师，一起走进科学诞生的现场，从一个问题的萌芽到一次又一次的尝试与修正，让你看见或听见科学如何在学习与对话中逐步成型。今天邀请到的这一位，他做的题目呢，其实是很多高中生在做研究的时候，其实也会关注的。那蛮多高中生在第一个研究的时候，他们可能会关心动物，只是大家关心的动物比较多是那种猫猫狗狗啦，流浪猫啦，对，然后什么流浪狗的一些收容的问题等等等。可是今天的这一位真的不一样，他因为非常小的时候呢，就很关心野生动物，尤其是鸟类。然后他特别的喜欢猫头鹰，所以他关注的研究主题就是草鸮有没有非常的稀有。很稀有，但是你要不要先介绍他的人出来呢？OK， 好的，好，那我们今天这一位就是长期在这个生态的研究，就是说生态的调查上面有所琢磨的学生，就是我们来自静心的 Connie。Hello， 大家好，我是 Connie。今天指导老师没来是不是？指导老师就是主持人之一，就是我。我真的很不想要主动问这一题，但是没有办法，我被逼着问这一题。没有，我没有逼你要让我出柜啊。好啦，虽然是自己的学生，但我相信你绝对不是老王卖瓜自卖自夸的学生。我跟你说，他就是非常的优秀，但是我觉得他的优秀就是说他课业当然也非常非常的顶尖，但是我今天关注的重点不是这一个，因为你知道，就是我们对于很多的台湾训练出来的精英学生，其实想到的是说，那种传统的，你知道私校或者那种，你知道建中北一女那种学生，就是可能考试的成绩非常的好，然后也大概知道说我的成绩大概有那么的顶的时候，我就一定要去读什么或念什么这样。他完全不是，他就是那种真的可以让你感觉到他是按照他的兴趣在做选择，而且他也没办法对于他没兴趣的东西说谎的一个学生。然后他做事超精准，这个也是让我觉得非常敬佩的一点，就是他给我的作品永远是好的。那我就不禁想问了，喜欢猫头鹰这是怎么开始的呢？因为我从小就是会跟妈妈去爬山，然后也会参加那种生态的课程，然后在就是日观跟夜观的过程当中，我就发现我好像看到猫头鹰的时候心里会最兴奋，然后我有时候也会想要自己晚上出去找猫头鹰然后拍照，所以就会对于像是其他鸟类还有猫头鹰，但也有其他动物就是都会更关注。因为有些人说他很喜欢猫头鹰是因为哈利波特，我就会觉得OK， 这也是一种方式。我本人也是相当喜欢猫头鹰。为什么？我不知道，我从小就喜欢猫头鹰。我小时候可没有哈利波特，但是可能是因为就是我们看的那个绘本，猫头鹰就永远是很可爱的鸟嘛。然后或者他是一个博士的那种 persona， 看起来很聪明 you know， 就是猫头鹰的 persona 就是聪明的，然后是有趣的、善良的，是好的。然后就不是还会说猫头鹰的那个可以转头的那个幅度很大吗？然后270度好像。对，然后我就觉得超酷。就是因为它会转头，我必须喜欢它，必须喜欢，对啊，所以小时候就会对猫头鹰很关注，然后一直到长大，然后我记得，就是我们大学的时候啊，就在台大，就是我们地理系旁边的那个鹿鸣广场，对吧？然后就是树上就住的一个猫头鹰家庭，所以我们平常就是在研究室里面做事情的时候，就会听到猫头鹰的叫声，然后就觉得好棒哦，活在一个有猫头鹰的地方。是，而且我可以理解那个喜欢猫头鹰的感觉，因为就很像寻宝，就是说你听到它的声音，但是你要去在夜晚里面去找它的时候，不一定真的那么容易。我觉得它有一种寻宝的乐趣。对，那可是从小喜欢猫头鹰的你，是因为妈妈的影响？算是。然后还有就是我小时候会跟着一个老师，然后就会有那种生态的观察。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因为就是你每天这样走，你可能会爬就是很多山，然后这样走下来，你其实在你真的找到猫头鹰的时候，你心里就会有一种成就感。但是你如果可以在你
你今天走这么长的路，然后你很累，但是你有看到一个会让你觉得说，我觉得我今天这样走的路都值得的时候，我觉得是一个很 rewarding 的 experience。是，但是从那个时候你就开始有那种生态保育的概念了吗？其实也没有，就是我那时候就只是觉得，这些动物很可爱，然后后来就会慢慢发现说，可能会因为有开发，或是可能有很多人类就是一些很有害的行为，像是噪音之类的，然后你就会发现说，他们其实好像面对的问题还蛮多的，然后也常常会有那种，就是你夜观的时候不是也会看到蛇吗？因为蛇也是夜行性，然后你就很常走在路上就会看到被路杀的蛇，对，然后你这时候心里就会有点吓到。是因为蛇吓到，还是因为它被路杀了？被路杀吓到。OK， 我其实蛮喜欢蛇的。真假啊？而且他好特别哦 so special， 因为我有点害怕蛇。不是，他爱猫头鹰爱到就是连他的食物都爱。没有，就是我觉得不要至亲竹丝都可以，亲竹丝真的很可怕，它长得就很凶，但是有一些其实长得蛮可爱的。比如说，有一种叫青蛇，它就是也是青蛇绿绿，但它眼睛就大大的，很可爱。青蛇我看过，这很像那个《动物方程式2》里面那个蛇。对，那只也很可爱，对不对？我很少遇到喜欢蛇的人就是小时候拍鸟的那群人里面，就是会有一些人像我是喜欢鸟嘛，然后有一些人是很喜欢蛇，然后有一些男生就是很喜欢昆虫，然后就是有很多不同种人，所以其实在过程当中，我们就是也会学到一些别人的知识。对，就是一个小小的科学社群，就完全就是生态圈，对，就是生态小社团的 talk。对，那这个是发生在你几岁的时候？好好奇哦。好像是从2年级还是3年级的时候，好小可是我记得我们小时候其实也有一些对这种生态对小动物的那种启蒙，例如说我们以前不是养蚕宝宝吗？然后像现在的小学现场还是有，就是例如说养独角仙，对，自然教室里面都会有，对，自然教室里面都会有，可是2、3年级就可以参加这种科学社群，我的意思就是说，大家可能就是对生态的喜好，然后聚在一起，然后互相分享知识，是蛮不同的。对，因为年纪很小，那个时候晚上还要出门，对啊，对，你进去的时候，你不会觉得有点怕怕，就是说，怎么大家的年纪跟你差很多？没有，其实就是我们就是一群小孩。然后因为那个老师带的团就是还有小朋友的团，然后也有亲子团，然后也有大人的团，对，所以我们小时候的那一群人，我们就是从那个时候然后一起长大到现在，然后我们现在就是像是我好像前年的时候，然后我们有一起去马来西亚观察，然后有拍鸟，然后有眼镜猴，然后有长臂猿。就是大家的缘分基本上一直都到现在，对，然后你们还是一直在做你们喜欢的事情，而且从小一起长大，那我们来说说你的研究吧。好，所以他的研究是什么呢？指导老师他的研究真的，我只要一提到我就觉得，我跟你讲，我们其他集没有指导老师是用这种语气来聊孩子们的研究的，怎么这集就特别奇怪啊？不是，因为我也指导非常多的学生嘛，就是经验已经非常丰富了，可是你真的很少遇到那个研究，就是说你看到的时候，你会被他的气场震折到。就是他写论文的那个方式，以及讨论那个事情的方式，会让你觉得，就是他是真心关心这件事情。就是你没有那个热爱，以及你的学术的基底如果不够的话，你是写不出来。他基本上就是一步到位。就是我会觉得我这个指导老师有点 useless。当然我会是啊，我会稍微跟他讨论一下，就是怎么做 maybe 我们可以做得更好。可是他就是一个你只要轻轻的点一下，它就可以生出一个完整的东西。而且那个东西你会觉得是有灵魂的，就是不是乱写的。他那个时候一写完，我就跟他讲说10之8九会过，就真的过了。可是你还是没有讲他的研究是什么。对，我还没有讲。没有一直夸奖他，没有他的研究，就是因为那个时候我知道他喜欢观察鸟类，而且他关心的也是一个我自己有在关心的一个群体，就是草鸮。因为我前一阵子其实有在高雄有带其他的同学在做穿山甲的研究这样子，所以意外的就是也有关心到那一块的那个野生动物保育议题。然后刚刚好，因为我们最近其实一直都有那个沙仑农场的那个问题，那所以在那个沙仑农场那一边呢，其实就有这个草鸮的保育跟科技大厂在做土地开发的时候的一些争议。然后他的研究呢，其实主要就是在讨论说我们在制度上要怎么去从事陆域生态的共存。
就是说要怎么去确保这个永续发展的目标它真的可以被实现。可是因为在跟他聊天的时候，他就有提到一些东西，其实从生态的观点里面来看的话，他会觉得这个栖地补偿的制度其实是非常有问题的，我们就从这个东西为出发点来做讨论。所以是谁先遇到谁的就是这个研究是怎么被碰撞出来的？应该是我们2个在闲聊的时候，然后你就意外的发现他是猫头鹰爱好者，因为他也有去过那个地方拍鸟过，对，所以其实还是非常完全是依赖他的经验的。老实说，我的功能不大啦。我理解。我的功能不大，真的就是他就浑然天成啊，没有错。那我们就再转身回来继续讨论我们的猫头鹰这一题。那你那时候得到了这个启发，有了这个题目出来之后，你当下立刻去做这个研究了吗？其实我刚好在那个时候就有一个机会，是我之前去马来西亚的时候，有跟一群屏科大的哥哥们一起去，刚好他们那个时候就刚好在我这个研究要开始的时候，他们就说我们这个周末要下去台南看草鸮，然后你跟妹妹要不要起来？然后呢我就很刚好，我就跟他们一起去了，然后我就有实际去那边，然后我也有看到草鸮，我也有拍到，我就觉得是一个很刚好的机会，我也可以顺便做研究，因为那个时候就是沙仑农场被拆掉的讯息也刚出来，就是还要被开发掉，我们就有在开下去台南路程当中，然后就讨论到这个问题。那你是怎么看待这个开发这件事情的？因为是科学园区嘛，然后就是以经济发展来看，其实是蛮必要的。因为对于台湾来说，就是科学园区很重要，因为像是台积电，他们就是经济发展的基础都会是这些科学园区。但是我觉得台湾的问题就是，常常我们会在这个过程当中，然后就会想说，我们想要有更多的经济发展，然后这样一定会是最好的。但是你在这个过程当中，不一定会想到说，可能有一些动物住在那边，可能有草鸮，可能有环境雉，可能还有就是其他不同种，就是住在那些草生地里面的动物。我觉得我们其实也没有太过于关注他们的感觉，所以我就想说，这个开发好像大家没有很全面性的去看待这个问题。可是如果当大家全面性去看待这个问题的时候，又会有一个问题，就是说，那这样我们到底是要顾我们的生态，还是要经济发展？或者是也许我这么说不是对的，就是说经济发展跟环境往往被我们视为是一个2选1的选项。那真的是这样吗？我觉得我一开始没有太多想法，就是我原本想说，我觉得我们在经济发展过程当中，好像还是应该要关心一下草鸮，或是关心一下那些住在这片地上面的动物。但是我一开始没有特别想说，实际上要怎么做才有办法兼顾他们。我只是很直觉觉得我们好像应该要帮助一下这些动物。然后是实际就是有做研究之后，我发现说，好像我们有一些作为。像是我们有观察到说，草鸮的土地，像是草鸮捕食的地方可能会不见，但是我们好像做了一些事情，像是栖地补偿，但是这些事情是不是真的有用的，我一开始也是不是很确定。我就觉得好像我们有做事，这样很棒啊。那栖地补偿是什么呢？栖地补偿就是假如说政府要开发一片地的时候，如果会影响到其他的生物，他们就会在没有办法持续保持这块地给动物的情况下，想办法补偿其他的地给他们。通常有2种做法，第一种是你会在同一块区域里面划分一小块，像是保护区或是那种生态廊道出来，把这一区留给他们，然后你把剩下的地方开发掉。然后第2种方法是你会异地补偿，所以就是你会找另外可能比较相似的区域，然后做一个类似的环境给他们。所以就会像之前高雄桥头有做一个白毛草的区域，然后就是给那边开发可能会就是波及到了草鸮居住的地方。这听起来有点荒谬，对不对？因为请问是要把那块地做好之后，然后跟草鸮一个一个沟通说请他们搬家吗？我觉得人的安置都已经很难了，你还要跟草鸮沟通。对啊，那这怎么 work 啊？实际上就是 work 的不太好啊。像是之前高雄桥头的那个案例，其实那些草鸮过去利用那个土地的几率真的没有很高，然后他们实际上观察到的也没有很多。我觉得第一个是他们族群就是直接变少，因为你如果失去了一个相对于安全的地方，因为草鸮的宝宝很容易被野狗攻击，对，但是你有很高的草生地的时候，你就可以有一个保护，算是 buffer 的地方。 对，但是你如果失去那个的话，其实草鸮宝宝也不容易长大。然后
你也不是区域变少的时候，你就算已经是成田，你要存活下来也不容易，所以他们其实就是变越来越少。所以在补偿的过程中，政府并没有就是 move 这些草鸮到新的地方去，对，然后期待他们会自己飞去找到那个地方。这听起来非常的不科学。你知道就是为什么要做这个研究了吧？就是因为老实说，以我们台湾来讲，我们其实就是会需要腾出土地给科学园区，而且这个某程度上已经变成我们的一种国家发展的意识形态了，而且会变成说，好像你只要跟科学园区对抗，你就是不明智的人，就会被标签。但是就是问题也在这里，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要开发的这些土地，它基本上都比较像是一般的农地或者草生，就这种，你会觉得说这个土地到底要拿来干嘛的？你知道，就是感觉不怎么样的土地，所以这些土地在刚才讲的这一些半导体他们要开发的时候，他们很自然而然的可能就会被腾出来。你有没有觉得这个跟就是以前我印象中大概10几20年前吧，美国很流行讨论一个议题，就是说其实现在也是嘛，就是大家把中国当作世界工厂，然后就在所谓的第三世界或是开发中国家一直在盖工厂，然后把污染留在那里，然后最后把产品输出到西方世界国家的这种环境不正义的情况。其实有一点像，只是我们现在更高科技了，但是其实对台湾的土地来说，可能还是有一点环境不正义的情况。因为我觉得不一样的是，像是你在第三世界，你那里还是会有一些人可以抗议，所以像是你可能当地人就会说，我们要杜绝就是国外的工厂一直进来。但是如果是以生态来说，其实那些草鸮也没有办法，就是他们也没有办法自己举着牌子去抗议说我不想要你们把我家开发掉，所以其实就真的很需要靠我们这些比较关心生态人来帮他们发声，但是其实实际上这样的人真的不太多，然后所以政府这些东西就是可以很容易的被实行。然后其实如果你从就是他们环评的那种讨论报告里面看，其实大家不想要被开发原因也不是真的是因为他们很在乎草鸮，只是有当地居民觉得自己会被影响，然后觉得这些工程很烦之类的。但是其实那里面草鸮的比例真的也不是很高。就是我们对于那个野生动物的关注其实常常是不太够的，就是尤其是我们去评估就是说这个地方它到底要不要开发的时候，它的价值位阶常常是低的。而且也的确，我觉得刚才 Connie 讲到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就是有时候有些野生动物的议题它被凸显的时候，我们可能要去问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是不是真心真的是有替它在做考虑的？因为很有可能是当地的人需要，所以去找了一个物种出来当做挡箭牌，然后去论述它的价值这样子。那这次的草鸮是被当地的人需要找出来的物种吗？我觉得不太能这样讲，因为草鸮它本来在台湾就是一个你知道濒危物种啊，就是会灭绝的一个物种。然后其实关注它的人就是已经长期以来一直都有，而且的确我们现在要开发那块土地是他们蛮重要的起地，所以就会引申出一大堆的这个争议这样子。Connie，我有时候会想说，是因为我们是比较喜欢猫头鹰，所以我们会觉得它很重要。那难道如果那块土地上面没有猫头鹰，但是它有其他的像是麻雀或是白鹭鸶，难道它们不重要吗？我觉得问题就在于就是草鸮其实算幸运了，因为他们本来就是一个台湾人会比较关注，然后就是也有很多人已经在做跟草鸮有关的一些活动，也有一些比较没有那么有名的，有可能是猫头鹰，有可能是像是环景雉这种鸟类，但其实真的不太有人知道的话，就会更少人去帮他们 advocate。 没错，然后我觉得这样真的很可惜，就很像动物园里面那些明星动物，大象、长颈鹿，大家都会关心他们，但是其他的动物不代表他们不重要。就是我觉得因为大部分的人其实不太会主动去关心生态，然后这样的话就是他们会首先关心就是那种长得比较可爱的嘛，所以就是草鸮就脸白白的这样很可爱，或是石虎也是长得很可爱，就会比较多人关心。但是其实也有很多比较没有那么显眼，或是可能就是长得有点普通那种普通，我真的讲好命很奇怪哈，对不对？对，反正就是有一些可能不会那么吸引人的，就真的比较少人关注。像是蛇大家觉得很可怕，就不会太多人去想办法做蛇的保育。然后我觉得这样有点可惜，因为我们是以人类的标准在看，但是我们不是真的在想说，其实蛇也需要有人帮他讲话。
做这样子的研究会导致你以后想要念的 major 或是你以后做的工作会有关联吗？我觉得工作的话不一定，因为我觉得生态对我来说本来就是一个我在像是课业之外的喜好，但是我觉得对于我未来不管做什么事情，我可能假如说我看到以后又有一些很不合理的开发案的话，我还是会去做研究，然后我还是会不管是把这些研究就是发表在媒体上面，或是发表出去，然后让大家看到这些问题的话，我觉得我应该还是会做，因为我觉得你就是越发现这些问题，你就会越觉得说，如果我不做，可能其他人就真的不会发现。我好喜欢这个回复哦，就是因为生态保育从来就不是一个选择，对，它应该是一个本来我们不管是从事什么职业做什么事都应该要带上的一个观念才对。而且根据他的回答，你会觉得说，如果他有机会变成开发商的话，应该还不错。就是说他会把这个关怀直接放在制度里面。应该是说，不管今天考你念了什么 major， 他去念 computer science， 他去念电机系，什么都，他就算以后是一个工程师，以后到了台积电去当一个资深副总，什么都可以，他都会把这个爱生态的观念 implement 到他的决策里面去的。对，会吗？因为我觉得你在威胁他，就是我觉得这不完全就是你很爱生态，是对，我觉得它比较像是一个公平性的问题。就是如果人类可以在像是你觉得你不喜欢你家楼下开餐厅，你可以抗议的话，那动物应该也要有在我们做出一些会影响他们的行为的时候，有一个有办法反对的权利。但是 like practically 他们做不到，所以我觉得应该要有人为他们这样做。毕竟他们遇到的所有问题基本上都是人类造成的，所以我觉得就是也是我们的 responsibility， 要在某种程度上要关心到他们。是的，善良从来都不是选择。对，而且他就是想要为那些真的没有办法说话的动物去顾及他们的权利，这样子。做完这个研究，你觉得你最大的改变是什么？就是我以前就是一个我会看到有一个作为，然后就觉得很棒，有人做这件事，然后好像就解决了。但是做完这个研究以后，我就会开始说，如果有这个 problem， 有人提出了一个 solution， 但这个 solution 真的是好的吗？或是这个 solution 真的是实际上会解决这个问题的？因为就算它是政府做的，也不一定代表它一定会是对的。因为我觉得我们有一种好像只要是一个就是政府机关或是一个比较大的组织做出来的结果，我们就会很自然觉得相信是对的，因为我们会觉得 like 我们自己就是 as an individual 做不到，但是其实实际上你可以做的事情还有很多，像是你可以指出这些问题，你会看到很多那种就是生态关怀的人或是鸟会的人，他们都会发声明说，我觉得政府的这个作为真的很糟糕，或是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做出什么改变，然后他们也会 propose 他们自己的 solution。 所以我觉得我得到的启发就是我应该要变得更 proactive， 因为如果我真心在乎这件事情的话，我不应该看到别人做一个 solution 就这样解决，我应该要看我有没有办法提出自己的 solution， 我可以看这些人做是不是真的是最好的。所以听起来你是边做研究边把自己的三魂七魄给找回来了，是不是？有点像是吧？是啊，对，因为做研究本身，或者说拍鸟本身，或者是对于这些生态的喜好，对他来讲其实是一个知识型的社会行动啦。对，因为你看就是因为他平常一直有在做这个关心，然后以及一些调查，他才会知道说，当政府一开始有这个制度下来的时候，他才有办法直接就去点出这件事情到底有多荒谬。因为有的时候常常你也知道，就是在台湾，就是选择一些 major 常常会被问奇怪的问题，例如说像我们当年假设像念地理系的时候，可能父母就问说啊，读这个要干嘛？对，或者是像我有一个表弟念昆虫系的，然后他也会被问说那昆虫系出来要做什么？除虫。对，然后有一次在家里意外发现一只昆虫，然后我就立刻叫表弟来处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下意识，然后他就说这个是什么什么什么，他就很开心的跟我分享这只昆虫是什么东西，这样子蛮有趣的。那像你做了像类似这种生态的研究啊，然后你自己也是 self identity 是一个觉得保育生态是很重要的事情。如果今天有一个，我相信其实高中生也有很多是这样子的人，你觉得你会跟他们说什么？我觉得第一个是不要
放弃这个 passion， 因为我觉得它是一个在很多层面上会让你更会反思自己的行为。因为我们现在每天日常生活中，就是我们的 focus 不会在生态上面，但是你可能会想说，我今天想要找到一个很好的工作，或者你以后可能进了一个公司，然后你可能当老板，你可以做出一些重要决策的时候，你会想说，我想要以公司的利益为主。但是我觉得如果你有曾经关怀过生态这个 hobby 的话，你就会想说，但是我好像不应该只从我的角度出发，因为其实世界上有太多一样很重要但是不被我们重视的事情，然后我觉得这些事情虽然就是可能看似没有很重要，但是你如果深入去研究它，你会发现这里其实蛮有趣的，或是如果我可以多在乎这个一点，其实我可以让这个世界变得更好。就算你没有办法做出这些重要的决策的话，我觉得你可以从你自己的角度以外去思考一件事情，本来就是会让你有一些意想不到的收获。像是我从来没有想过我在做这个研究以后会变成一个很喜欢研究 public policy 的人，就是我以前其实对政府政策没有什么太多的了解，但是像是我做了这个研究以后，我实际上去发现说其实政府没有很关心生态，以后我就觉得那我以后我可能有做新的 project， 我可能做新的比赛，我就会想要以这个为出发点去做。所以做了这个研究之后，对你来讲，你的思考感觉是有很大的变化了。那你觉得对你的功课有影响吗？没有，但是因为我们现在不是在做就是大学 application 嘛，然后我觉得我本来就是没有太多的方向，因为我觉得我做的事情很散，就是我 debate 碰一点，然后我摄影碰一点，然后我可能 finance 比赛碰一点。但是我觉得做了这个研究以后，我就找到一个我真的想要做的 project， 就是我在我大学 portfolio 上面真的想要呈现说，就是我是一个很在乎生态，然后我是一个会愿意去 challenge 一些已经存在的 solution， 然后想办法让它变得更好的一个人。就是我找到一个我觉得可以符合我自己的 personality 的故事。所以这个 study 相当是一个 aggregator， 然后把你的这些兴趣全部都聚合在一起了，然后说出你自己的 portfolio。对，我跟你讲，我刚才听到这样我都快哭了，非常非常的令人感动。我觉得有一个点是他跟其他同学很不一样的地方是在于说，他不会认为他现在做的研究一定跟他未来的职业就是非常具有一个直接的关系。就是我觉得他是比较着重在自我成长的一个部分。是对，就是说 OK， 我觉得我做了这个科学的这个探究之后，让我知道我应该要能够成为一个更柔软的人。而且这个柔软的人是指说，我们是不是在想要做某些开发，或者是我们在做某件事情的时候，是不是都太人类中心了？对，因为理论上这个世界上不是只有我们人类而已还有其他的生命。也正是因为你有考虑到那些生命，所以你会觉得我在做任何的行动的时候，是不是都应该要考量的更多一点？也因为这样子，他的世界就会跟别人是很不一样的。因为能够看到更多的东西，考量的也更多。刚刚跟 Connie 闲聊的时候，他说他想要念商业的东西，然后对于未来的世界有一些自己的想象。但我觉得有一点很好的是，温柔的去当一个商业女强人，其实并不冲突。是吗？应该是说 Connie 就是原本也没有对自己非常的设限嘛，对不对？因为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老实说也都真的还蛮不知道的。但是他刚才有一个真的超好的想法，就是他认为对于生态的关怀是可以一直都带着走的，他会一直不断的扩散到他人生不同的阶段，因为他就知道说他应该要多考虑到这件事情，对吧？所以换句话说，他无论选什么，对我们来讲都是很棒啊。而且都是动物的，你知道，非常的有福报这件事。因为其实我们一般所想象中的那种科学的探究啊，是那种说什么要透过研究室啊、大量的数据啊什么的。可是其实我觉得你的科学探究的经验还蛮不一样的，真的走到那个保育的现场或者那个栖地的现场，然后透过观察的方式，然后去收集资料或者是积累你的经验，这样子。对你而言，你觉得这个算不算是一种科学的探究？我觉得对我来说是，因为我觉得如果你只把科学探究当作是一种数据上面的分析，真的有点狭隘。因为说实话，从我的 level 我做不到这件事情，因为我得不到像是草鸮他们分布的这些资料，我没有办法就是每天有一个观测器在那边观测他们。所以我觉得从我的角度，我能做的事情就是，我如果实际去过一次，然后我可以
点出他的问题，然后再把我实际上得到的经验，或是我访问那些就是那边的专家或者鸟友的经验，然后拿来跟政府实际上做出来的决策做一个比较的分析的话，我觉得也是一种很有意义的科学探究。因为我觉得你只有拿了他们实际上的经验，还有去拿政府给的说辞，或是政府做这些政策的原因真的去比对以后，你才会发现说这中间的落差其实真的很大。像是政府的这些栖地补偿政策，其实以鸟友的经验来说是完全没有用的，因为你没有办法控制草鸮会往哪里飞，你没有办法就是像是他们开发掉的是草鸮的捕食地，但是他们补偿他们的是就是你生育的地方，但是你草鸮一定又不是只要生小孩，你一定会需要吃饭，你一定会需要一个可以让你休息的地方，然后你就会发现说其实政府真的没有很仔细在思考这件事情，然后我觉得这样的科学探究其实也是有意义的。因为如果假如说有这个经验的资料，而且这个老实说它必须要长时间的积累啦，就是说野外考察所收集来的资料都不是那种就说我一次收集回来然后就马上可以变成是一个非常有利的资料，你都必须要经过长时间的观测，而且现场也会发生变化嘛，对不对？就是你今天有观测到了，不代表你下个礼拜或下个月你一样还是观测得到。对，所以我会觉得说 Connie 对我来讲，他虽然他的做的很多东西用我们传统的对于科学的定义来说都不太会是你知道直接被算进去，可是其实他就是在做非常非常科学的事情，而且他做得非常的好，就是这些经验他可以马上直接 sense 到说对，好像有些地方是不太对的。因为我觉得感觉 Connie 做的东西跟可能我们其他集访问的少年科学员们不太一样，是说没有一个直接例如说参加一个什么比赛啊，然后一定要拿到金牌啊之类的那种竞技型的项目，但是我看到的 Connie 是很实际的去在他热爱的事物上面去 contribute 一些事情。因为我觉得如果我只是为了一个这样去做的话，我其实没有办法很真心的去做，因为我觉得可能是个性问题了，就是我真的如果没有兴趣，我绝对没有动力做下去。然后我其实以前不太喜欢科学探究，因为我只是学校给你一个主题你要去做，然后我觉得这东西真的很无聊，因为每个人做出来都一样，就是每个人都是什么就是学生使用社群媒体的状况，或者是什么大家对于一些学校里面问题的关心，但我觉得这些东西对我来说就是其实没有太多的结果，我也没有太多的感想，所以我觉得不是你喜欢的。对，我觉得对我来说就是找到一个我真的会关心，然后我觉得是有意义的主题，会让我做得比较好，然后我也可以在过程当中发现更多事情。有一句话，只有乐在其中才能无限精彩。真的不好意思，这是我们赞助商的 slogan。但是我觉得他说的很好，他是那个我们的赞助商是长荣航空，然后他找的戴资颖以前几年前是他的代言人，然后戴资颖就讲出这句话，我觉得好有道理哦。就是他在一个自己很热爱的事物上面，然后很专心的、很专注的去做，然后就会找到自己的乐趣。我觉得很有道理，因为如果假如说我今天是为了拿到我写的那个比赛的 competition， 如果真的只是为了拿到那个东西的 finalist 的话，我觉得会有点像是在交差了事。就是我的 focus 会在我要怎么写才能拿到那个分数，或是我选什么主题才有办法得名。但是我觉得你这样做出来的成果，就是你自己不一定会喜欢，因为像是你可能会逼你自己写一个你真的完全不关心的主题，或是你可能会在写的过程中，然后会怀疑自己说我为什么要花时间做这个。但是我觉得在我这次做这个研究的时候，我完全没有这样的想法。对 Connie 这样的孩子来说，其实做什么事情都会成功的。对，叫他去参加数学比赛，叫他去参加英文作文比赛，他都可以得到冠军，或是拿到很好的名次。但是做猫头鹰的研究，还要做出很好的成绩，然后自己还能很开心，这次就不太一样，对不对？但是我觉得可以得到这样的机会会一定比较少，所以我在做的过程中就觉得真的很幸运，然后我可以找到一个我喜欢的主题，然后我也刚好有一个平台可以让我去发表它。那这样子的开心的感觉有跟父母分享吗？我跟我妈讲，
因为我那时候要去拍草鸮的时候，然后就是我们晚上都会打电话给他，然后我就会说我今天有拍到草鸮哦，然后呢他就真的说真的吗？把照片传给我。然后我觉得就是那个过程中我会觉得是一个很 fulfilling 的 experience， 然后我不会觉得我是为了一个比赛或是为了我的 application 在做。所以妈妈不用说了，一定是非常支持你的，对不对？妈妈也很喜欢这个主题。因为他那个时候去拍完的时候，我们隔几天有上课，然后在那个课堂上，我其实就也有问他说，哇，那你们有没有真的看到那个草鸮？他就有分享那个照片，我就觉得说我看了也非常的感动，就是你真的有办法看到你在跟学生在课堂上在做这个研究的时候，他真的有去现场，然后他真的有看到，以及也因为真的有看到说那个研究的感觉就会完全不一样了，你就会明显的知道说自己为什么会关心这个东西，以及花时间在这里，那个价值感完全不一样。是的，我觉得要做研究做到自己喜欢的课题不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因为这真的很讲求缘分。对，而且就是刚好做到自己喜欢的课题，然后又在里面就是很享受的时候，我还是想提醒大家，这是一个很幸运的事情，因为不是每一个人都有这样幸运的机会的。因为就很像离开学校之后，我们到了职场，也不是每一个人都有机会可以做到自己喜欢的工作，而且又发光发热，然后可以得到很好的 rebate。对，这不是指钱，是指说不管是情绪上面的，或者是人际上面的，家庭上面的，其实都不一样。所以我想要提醒大家，都要格外去珍惜这每一个时刻，就是你正在做你热爱的事情，然后你还得到了很好的 feedback， 对不对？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啦，感谢你收听 EVA Air 长荣航空少年科学人。如果你在收听之后呢，有任何的想法或是好奇的问题，都欢迎你透过节目相关的社群平台向我们提问与分享哦。本节目由 EVA Air 长荣航空冠名赞助播出，感谢你的收听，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拜拜，拜拜。感谢您收听 EVA Air 长荣航空少年科学人。在这个年度系列企划中，我们将持续带领少年科学人从日常出发，理解世界，探索未来，让科学成为一种可以陪伴一生的思考方式。如果你在收听之后有任何想法或者好奇的问题，都欢迎把我们当作树洞来分享哦。欢迎透过节目相关的社群平台跟我们分享。本节目由 EVA Air 长荣航空冠名赞助播出，感谢你的收听，我们下次再见。